2026年4月18日，这个原本寻常的周六，注定要在华南乐迷的行程表上被重重标记。周深、李健，再加上另外3位华语乐坛的实力唱将，偏偏不约而同地挑了同一天在广州开嗓。这哪是简单的演出排期，简直是一场精心策划的听觉盲盒对决。消息刚落地，社交媒体和乐迷群瞬间被纠结2字刷屏。有人连夜拉出 Excel 表格，精确到分钟规划动线；有人干脆2手一摊，准备抓阄决定。说实话，这种神仙打架的盛况确实罕见，属于典型的甜蜜的烦恼。广州这座城市的 live 氛围本就浓厚，春末的夜风配上顶配的音响系统，本就是绝杀局。但真要落到自己掏钱买票的节骨眼上，那种在热爱与理智之间反复横跳的拉扯感，恐怕只有真正泡过现场、追过巡演的人才能切身体会。每次碰到这种顶级阵容撞期，心里其实挺像站在米其林餐厅门口，不知道该进哪扇门。但音乐毕竟不是填饱肚子，选错了路线，可能就是一整个晚上的意难平，甚至会成为下次抢票时挥之不去的执念。咱们先抛开那些冷冰冰的票务规则和交通攻略，单从音乐本身的质感来聊，周深和李健的现场压根就不在同一个叙事轨道上。周深的舞台说白了就是一场高维度的声觉沉浸展，他那副被天时吻过的嗓子，天生带着极强的穿透力和包裹感，从大于空灵起调的那一秒，就能毫不费力地把人拽进一个水波荡漾的奇幻空间。再加上如今演唱会工业的顶尖配置，全息投影、实时追踪光影、环绕立体声，整场下来就像坐了一趟情绪过山车。你听的从来不只是旋律，而是一种被声音彻底拖住的失重感，是万人合唱时那种汗毛直立的集体共振。反观李健，他的现场更像是一场深夜里的文人茶叙，没有喧宾夺主的声光电轰炸，往往就是一束暖光、一架钢琴、一把木吉他。贝加尔湖畔的琴音一落，全场自然会屏住呼吸。他唱歌不靠炫技抓耳，靠的是咬字里的留白和歌词里的岁月沉淀。听李健，你得把心静下来，他是在跟你平等对话，聊异乡的月光，聊流逝的青春，聊那些无法言说的人生况味。选周深，你是去释放的；选李健，你是去沉淀的。这根本不是简单的2选1，而是看你当晚的心理状态，到底是渴望一场酣畅淋漓的情绪宣泄，还是想找个安静的角落跟自己好好待会儿。成年人追现场，追的早就不是音准和编曲，而是那个能精准接住自己情绪的频率。当然，圈子里永远不缺极限挑战型选手，心里早就盘算着成年人能不能全都要。想赶场？行，但咱们得用项目管理思维来盘这个局。核心公式就一条，可行性等于场馆物理距离乘城市交通效率乘演出时间差。首先得摸清地理底牌。广州这几年的大型演出，基本就散落在天河体育中心、海心沙、宝能观致文化中心这几个核心枢纽。理想状态下，2个场地的转场半径最好控制在15公里以内。拿广州体育馆切到宝能举例，地图上看就10几公里，但晚高峰叠加演唱会散场人流，地面交通的瘫痪程度是指数级的，每预留40分钟以上硬通货时间，根本别想。其次，时间差才是决定生死的关键。一场标准演唱会大概120分钟，但千万别忽略安可环节和散场缓冲期。假设周深场19点半开场，李健场21点启动，中间掐头去尾，你满打满算也就90分钟的转场窗口。这期间还得扣除安检排队、巡座、平复心率的时间。交通解法上，我真心劝各位放弃对网约车的幻想。散场那会儿，打车软件排队200号是常态。最稳妥的永远是地铁，广州地铁18点到23点基本保持高频发车，3号线、18号线这些骨干动脉才是王道。要是能蹲到主办方开通的跨场馆接驳专线，那绝对是天胡开局。实在想拼效率的，共享单车加地铁的组合拳，往往比死磕拥堵路段快上4成。赶场这活儿听着热血，实操起来全是细节魔鬼。我以前也干过跨区赶场的傻事，结果在安检口急得直冒冷汗，进场时正好错过开场曲，整整一晚上都在后悔和疲惫中度过。后来才顿悟，与其把精力耗在路上的焦虑里，不如把完整的心流给一个舞台。时间这东西，在现场永远是最奢侈的货币。聊完操作指南，咱们必须得泼盆冷水，谈谈那个绝对不能碰的红线，强实明智。现在的顶流演出，早就彻底告别了纸质票流通的草莽时代。周深、李健的场次，清一色执行人、证、票3合1炸鸡合宴。这意味着什么？
意味着你一旦刷票走出场馆，系统即刻判定该票已核销，哪怕你2小时后跑回来，也绝对进不去。别抱有任何侥幸心理去跟安保沟通，规则就是规则，没有例外。经济损失其实只是表层，几千块钱咬咬牙也就消化了，真正致命的是体验的严重割裂。你想想，你前半程在周深的场子里跟着化身孤岛的鲸合唱到嗓子沙哑，后半程气喘吁吁挤进李健的场馆，心跳还没平复，人家已经唱到风吹麦浪的副歌了。你错过的不只是几首金曲，是那种情绪连贯、层层递进的心流状态。演唱会从来不是地理坐标的集邮打卡，它是一场需要绝对专注的仪式感。你在路上奔波的焦躁，对错过核心段落的担忧，会像刺耳的背景噪音一样，悄悄瓦解掉原本应该完美的夜晚。强实明确实给赶场判了死刑，但掏心窝子说，他其实是在保护最纯粹的音乐体验。以前黄牛泛滥，真正爱歌的人反而被挤在门外。现在门槛严了，虽然少了点极限操作的快感，但换来的是场内那种安全、专注、不被干扰的共鸣场域。有时候懂得放弃，反而是一种更高级的审美。所以回到最初的死结，到底该怎么破局？我的建议很直白，也很务实，除非2场见隔时打时超过3个小时，且场馆就处在同个步行可达的微循环商圈内，否则千万别折腾。你可以尝试前场体验7成氛围，赶后场捕捉压轴时刻，但这需要极强的执行力、路痴免疫力和一点运气加持。对于绝大多数普通乐迷，我强烈建议买定离手，全情投入单场。音乐的现场魔力从来不在于你一天之内刷了多少个场馆的打卡记录，而在于那一刻，你的灵魂是不是真的跟台上的声波同频共振了？你在周深拔高的那个瞬间跟着热泪盈眶，或者在李健轻声呢喃的时候突然释怀一笑，这些瞬间才是真正无价的。别把听演唱会变成一场 KPI 考核，你赶的不是场，是自己的执念。放下手机里的导航焦虑，关掉朋友圈的实况直播，把100%的注意力交还给舞台和当下的自己。追了这么多年现场，我越来越坚信少即是多的现场哲学。与其把一晚拆成2半，每半都带着遗憾、疲惫和赶路的风尘，不如把完整的3个小时献给一个声音。那种从第一束追光亮起到最后一句安可落幕，情绪被完整拖住，再缓缓落地的感觉，是任何特种兵式赶场都兑换不来的顶级享受。当4月的晚风拂过珠江新城的霓虹，舞台的追光次第亮起，真正赢下这个夜晚的，从来不是跑得最快、算得最精的人，而是那些懂得放下焦虑、安静聆听的耳朵。在周深的音浪里痛快哭一场，或者在李健的诗意中会心一笑，都是对音乐最虔诚的回馈。毕竟，好唱片永远躺在流媒体里等你，好旋律也不会因为错过一晚就凭空消失。而你在这个暮春之夜选择全心奔赴的那份热爱，才值得被郑重地写进生命的日记里，闪着微光。每次写到这儿，我总会想起自己第一次独自看演唱会的晚上，没有同伴，没有攻略，就安静地坐在台下。散场后，走在空荡荡的地铁口，觉得整座城市都变得温柔了。音乐的意义，大概就在于它总能精准地接住我们无处安放的情绪。祝大家都能在4月18号不纠结、不赶路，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个频率，好好听，好好活。